这次蜜香红茶制茶竞赛中，三十位制茶好手中，不乏有夫妻档、妇女以及母子档同台较劲，尤其年轻茶农占比增加。不仅农改场及农会，不少老茶农也表示肯定，借此传承制茶技术与经验分享，蜜香红茶的产业也后继有人。花莲县第三届蜜香红茶制茶技术比赛，总共有来自富里、玉里以及瑞穗在地30位的制茶好手参加，其中不乏有夫妻档、妇女、母子档同台较劲，制茶品质能够更稳定。那也透过我们这个制茶的前辈的提携，我们后辈的部分，让我们青农返乡的青农在制茶技术上可以得到一个传承，提升蜜香红茶产业品质水准，也更精进茶农的制茶技术。因此，不少年轻茶农，甚至第一次参赛挑战的茶农二代来取经，都是经验啦。我觉得大家做出来都是经验，所以也让我学到很多啦。因为蜜香红茶产业蓬勃发展，消费市场也一路拉长红，让花莲县不仅是全台唯一茶园面积增加，更有许多年轻的农民返乡承接家业或投入蜜香红茶生产行列，也使得这一次制茶技术比赛中年轻茶农占比增加，也令农政单位肯定。那生根的这部分来讲的话，要让它能够开枝散叶，最重要我们要传承。看见地方茶产业有更多年轻农民的投入，不少老茶农表示，借着制茶比赛传承技术与经验分享，也肯定年轻茶农对蜜香红茶产业的用心与努力。长江后浪推前浪，青农们他们很认真很用功的学习，对这次的比赛我是觉得，就是说年轻的选手非常的多。那个现在年轻真的很有勇气，可加油的都没有参加过的都有来啊！我叫他说，这个不能忘掉，一定在故乡要继续朝前。2006年，瑞穗乡五鹤蜜香红茶一炮而红，至今在国内外茶叶市场上屹立不摇，甚至各地茶产区也纷纷起而效尤。花莲县政府也全力辅导推广行销，计划在明年度推动办理全国性的蜜香红茶评鉴比赛，要让全世界的消费者知道蜜香红茶的故乡就在花莲。记者石玉兰，瑞穗采访报道。